里脊肉切丁装碗里，加入盐、十三香、面粉、淀粉，一个鸡蛋，食用油，抓裹均匀，裹上干的淀粉，搓成圆球，油温五成下锅，小火慢炸，炸至外表金黄酥脆，捞出控油。锅中放入番茄酱，炒至起泡，放入白糖，切好的菠萝，炸好的肉，放入陈醋，翻炒均匀，出锅装盘，菠萝咕噜肉做好。喜欢的双击，谢谢支持。